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韩频道。上次为了把"天生我材必有用"这句话做个出处的介绍，没想到竟然把李白给足足介绍了10多分钟。因为如果没有介绍作者，就很难了解李白当年为什么要说"天生我材必有用"这句话了。所以今天就要把这句话的出处，也就是《将进酒》这首诗，赶紧跟大家做个补充说明。如果要用古人摇头晃脑的方式，一句一句慢慢说。相信大家都不习惯，与其说大家都不习惯，倒不如说是其实是我自己也晃不出来，所以就用现代的语法，简单快速的从头到尾跟大家翻译一下这首诗。诗的一开头，李白就用了非常夸张的手法，将大自然与人物结合在一起，做了个强烈的对比，来比喻美好的事物瞬间就消失了。君不见，黄河之水天上来。奔流到海不复回，君不见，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意思就是，你看到黄河的水从天上来，连头也不回地向东海狂奔而去吗？你看到厅堂中镜子里的自己，早上头发还是乌黑的，到了傍晚就全白了吗？人生在得意的时候，要好好把握每分每秒，也别忘了要尽情欢乐。多开点 party，别老让着酒杯孤零零的独自面对着天上的月亮。老天爷造就了我这个人，在世上肯定是有所用途，所以钱花光了别担心，再赚就有了。我们就先烤个全羊，宰头牛来吃吧，然后再痛痛快快地喝他个300杯。老陈、小袁，喝酒啊，别停呀！我呢，现在来唱首歌。你们可把耳朵竖起来听好了，每天山珍海味、大鱼大肉，真没什么了不起的。我倒宁愿就这么别太清醒地一直醉下去。自古以来，所有的忠臣贤良都是很孤独的，而且也不被受重用。只有会喝酒的人才能流芳百世。想当年，曹植在平乐观请客，一斗的酒就要现在台币1万多。大家就像无限畅饮一样，喝得东倒西歪，可开心了。你这做主人的，干嘛现在提钱不够呢？大家尽情放开来喝就是了。那外头还有匹价值不菲的五花好马，跟一件价值千金的貂皮大衣。快去把店小二叫出来，让他把外面那些东西全都拿去换成美酒，我要与你们大醉一场，解千愁。诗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李白要是活在现在这个时代，应该是个饱读诗书的话题人物。总之，肯定是个个性豪放、交友广阔、不拘小节的文学家或艺术家。你说一个如此浪漫的文学家或艺术家，却偏偏要去从政当官，没事就要号召成千上万的群众上街头去大喊动算，或带着鸡蛋去冲撞抗议，当然很快就被淘汰了。如果你在职场上，身边也有像李白这样比较单纯的同事，行为举止经常让你跌破眼镜，不时脸上冒出3条线，或头顶突然有只乌鸦飞过的话，请你考虑下多让着他们一点，毕竟不是每个人都能像你一样这么的优秀。大家有没有想过，人家请李白喝酒，他却像请客的一样拼命叫人家喝，不就3个人聚个餐喝个酒？竟然要喝到把衣服、车子都当了，是李白太会喝，还是酒太贵？难道三个大男人不小心去了间黑店？五花马、千金裘是他的吗？能说当就当吗？他跟别人吃饭喝酒也都是这么劝喝的吗？还有，李白哪来这么多钱，成天喝酒？不管大家的想法如何，也不管李白当时有多少的情绪想要发泄，我都觉得这篇伟大的作品应该叫做。毛起来喝。